金门县113年度金赞幸福金赞婚表扬活动，于15日上午9:30在金湖饭店隆重举行。参加表扬活动共62对夫妻齐聚，并由县长陈福海亲自主持表扬大会。金城、金湖、金沙、金宁、烈屿各乡镇长等人也都出席祝贺。县长陈福海致辞时表示，今天是个感恩、感动、温馨的日子。在这里接受表扬的夫妻结婚都超过50年，甚至有3对结婚超过70年婚龄的，真的相当难得。也勉励现场年轻人要好好跟阿公阿嬷学习。50年是金婚，60年哦，那个钻石婚。啊，金婚、钻石婚，50年、60年，真的很不容易。阿公是白金年哦，还有千整年哦，还有70年的哦，哦。不可不难当，不只是我们的长辈，你们的典范，不相信，那夫妻相处50年、60年、70年，我相信一定要有好的相处之道。所以我特别要利用这个机会，这是全台湾各县市没有的，只有金门。县府贴心定位金赞婚夫妻，准备白色婚纱、衬衫及领结，并且聘请新娘秘书帮阿嬷打扮美美的。与会的62对金赞婚夫妻，在县长陈福海伉俪带领下进入会场，接受全场民众的祝福，重温昔日结婚甜蜜时光。整个会场洋溢着温馨、幸福的喜气。